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国际大风吹，每个礼拜带你探讨一个有意思的国际话题。去年震惊社会的铁路杀警案，嘉义地方法院在今年的4月30号做出一审判决，患有思觉失调症的郑姓嫌犯无罪，就引发了广大的争议，也再次掀起对司法和精神疾病的各种讨论。但是，精神疾病真的是法庭上的免死金牌吗？这一集的国际大风吹呢，要跟大家分享美国和挪威的2起争议事件，看看这2国的司法系统是怎么处理涉及精神障碍者的重大刑案。1981年3月30号，美国第40任总统雷根前往华府一间饭店进行演说。事后走出饭店，正要上车的时候，一名凶手近距离朝雷根连开6枪。虽然都没有命中目标，但是雷根还是被反弹的子弹击中肺部，造成严重的内出血。所幸急救之后并没有大碍。而当时现场还有其他3人中弹，其中白宫发言人布拉迪头部中弹，伤势最重，造成永久的脑部损伤，也导致终身瘫痪。行刺总统的凶手是一名叫约翰·辛克利的年轻男子，但不是出于政治动机，而是为了要追求心中的女神——好莱坞女星朱蒂·佛斯特。当时呢，辛克利迷上1976年的电影《计程车司机》，而且非常爱慕片中女主角朱蒂·佛斯特。早在案发前，他就不断跟踪、打电话、写信向佛斯特表达爱意，但是呢，女方从未接受。辛克利就开始想象，如果自己能干一件大事，或许就能打动佛斯特的芳心。于是呢，模仿电影里暗杀政治人物的桥段，决定暗杀雷根。虽然他是现行犯，毋庸置疑，不过为了追女生去杀总统的离谱想法，让辛克利犯案时是否具备完全责任能力，成为检方和辩方攻防的重点。当时呢，检辩双方都找精神科医师做出符合自身立场的评鉴。那辩方的精神科医师卡本特就表示，辛克利可以在理智上判断他的行为是好是坏，但是情绪上他没办法感受这些行为会带来什么样的结果。那另外，透过脑部断层扫描还有人格问卷测验，也得出辛克利有明显精神异常的结论。那最终陪审团就一致认定被告因为精神异常，所以无罪。即便如此，辛克利还是马上就被送到圣伊丽莎白医院进行监护治疗，直到35年之后的2016年才获准有限制的出院生活。可以想象，1982年辛克利的无罪判决引发全美的哗然，相关抗议声浪就随之而起，进而促成一波修法潮，限缩了因为精神疾病而无需负担刑事责任能力的定义。那现在联邦政府和不少州规定，只有在严重精神疾病导致失去判别事物本质和对错的情况之下，才能够构成因精神丧失而无责任能力。那除此之外，判决出来的3年之后呢，全美有将近2/3的州把精神丧失的抗辩举证责任从检方转移到辩方，增加了难度。那到了2000年以后，美国至少有20个州，如果认定被告精神异常，但是呢程度不足以免除责任，还是会判决有罪。但是呢，被告必须先接受治疗，直到不构成危险，再入狱服刑。不过，即便已经修法了，一般大众还是很容易觉得精神异常好像是法网的一个大漏洞。可是事实上呢，辩方提出精神异常抗辩的频率，还有最后的成功率，其实都没有想象中的高。根据1994年美国的研究，辩方选择提出精神异常抗辩的比例只有0.9%，成功率呢也只有26%而已。一般来说，辩方律师提出精神异常的抗辩，是为了维护精神病患被告的权益，争取无罪或者是减刑；而检方通常会主张被告有足够的责任能力。但是呢，在最高刑期21年，而且没有死刑的挪威，却在一起重大刑案的审判过程中发生检辩双方立场颠倒的罕见状况。2011年的7月22号，挪威连续发生爆炸案和大规模枪击，总共造成至少77人死亡，震撼了全球。主嫌布莱维克被捕之后宣称，一切杀戮都是为了宣扬极右派思想，以免他所谓的
伊斯兰殖民还有多元文化主义入侵欧洲。那这场骇人听闻的大屠杀当中，布莱维克的精神状态如何，就成为一大关键。布莱维克坚称他在犯案时精神完全正常，但检方却倾向认定他的精神异常。审判过程中呢，律师表示，布莱维克行动背后的激进政治意图显示他在犯案时的精神状态没有问题。布莱维克本人也说，这些攻击都是经过长时间的规划，希望可以获判精神正常，否则呢会抹煞攻击背后的政治意义。话虽如此，还是要参考精神鉴定的结果啦。那没想到挪威法庭做了2次精神鉴定，却出现相反的结果，也就让判断更加困难了。那至于检方这边呢，则是主张把精神异常的人关进监狱，会比把正常人送往治疗机构更糟糕，所以倾向要求布莱维克接受法定的精神治疗。最后呢，经过2位专家和3位法官裁量，布莱维克获判为精神正常，处以21年的有期徒刑。I feel happy because I all the time have thought that Breivik is a man who knew what he done, and so I feel happy today. 虽然被判有罪，也下了法定最重的刑期，但还是有人质疑法庭轻判，因为在挪威的法律之下，被告有机会在服满2/3的刑期就可以申请假释，也就是说呢，实际坐牢时间可能会从21年缩短成14年。那反过来说，如果判了精神异常，还有可能监护治疗一辈子。那其实不止挪威，有美国学者就分析过，精神异常抗辩成功不一定会换来比较短的监禁时间，像是一些相对较轻的刑事犯罪，被判为精神异常的治疗时间就很可能会比正常人的刑期还要长。不过呢，这名学者也认为，挪威爆炸案因为情节重大，抗辩结果其实对减少刑期的影响不大，甚至技术上来说，虽然挪威规定最多只能关21年，但只要法院认定布莱维克对社会还是有危险，还是可以延长刑期。因为精神异常而无罪的概念，其实早从罗马时代就有了，但是从古至今就经常引发争议。那这一次的杀警案，嘉义地院因为认定被告犯案时受到思觉失调症的影响，无法判断自己的行为违法。那依照刑法第19条规定，应该要不罚，再加上刑事诉讼法规定，如果不罚就得做出无罪的判决。那换句话说，其实这个无罪不代表没有做错事，而是无法为做错事的行为负责。只是呢，表面上听起来杀人无罪的判决，显然容易引起大众的震惊与不解。那其实这个概念在很多国家都有，反而是除了挪威以外的4个北欧国家，在类似的判决中会明确写出被告有罪，但是因为精神异常而不判处一般的刑责，或许是比较符合一般大众的逻辑。那除了精神犯无罪判决的观念争议之外，监护治疗的实行单位还有时间长短，各国规定呢其实也有差别。不少国家规定必须治疗到被告不具危险性为止才能够恢复自由，而台湾呢则是最多5年。那另外有些国家设有司法精神病院，而台湾则是没有专属的单位，要特别跟各地的医疗或慈善机构合作才能够执行。总之，不论国内外这样的争议事件，我们在关心案情之余，更重要的可能是思考如何让现有的制度更加完善。各位大风吹，我们下回见。最后呢，我再补充一下挪威案件的后续。布莱维克从2012年开始已经在狱中服刑，但呢，他的生活环境似乎比传统监狱还要好，可以独自使用总共24平方公尺大的卧室、健身房和书房，另外有电脑还有电动可玩。那没想到呢，后来他在2016年指控政府让他长期单独受刑，多年来都没有跟其他受刑人接触，已经构成不人道的虐待。结果呢，一审法院判他胜诉，政府要赔他钱。那这则消息曾经让很多人觉得太夸张，但很多人可能不知道，后来在2017年，挪威上诉法院推翻了一审的判决，认为他的受刑条件并不到侵犯人权的地步。后来他又再度上诉到欧盟人权法院，结果呢，在2018年又被驳回，才让这一件人权官司画下句点。那特别感谢独立媒体法律白话文运动的杨贵志站长，针对影片中的台湾法律问题提供宝贵的意见。
最后还是要感谢所有付费支持我们的频道会员们，尤其是干爹干妈等级的会员：翁义顺、钟宣厚、资令力、吴晨、九 man、应中豪、Sniper 711、张宇安、吴振宇、舒瑜、炒饭小子、Miles Takulin、王俊哲、Twitch 搜寻肉干肉质批发零售、Jenny Lu、Nikki 台湾、Vin A、Tom Lin、Eddie Chen， 还有金爪机械 Tensor Machinery， 谢谢你们，谢谢。